常咳嗽会引起肺结节吗？我们体检发现肺结节的时候啊，很多人会有疑惑，我明明没有咳嗽，怎么会有肺结节呢？其实肺结节和咳嗽的关系呢，是需要结合具体情况判断的。多数肺结节是不会让人咳嗽的，小结节一般是位于肺组织里面，不会直接接触到气管、支气管黏膜，而咳嗽的触发是需要刺激源接触呼吸道黏膜。所以结节一般都是体检的时候无症状发现的，但是两种情况可能会让肺结节和咳嗽挂钩。一种是肺结节的位置长得比较特殊，比如说它靠近支气管或者是压迫气道，有可能会刺激黏膜引发咳嗽。第二种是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长期咳嗽，可能会间接增加肺结节的风险。那长期咳嗽的根源是气道慢性炎症，而持续的炎症呢，也会导致肺组织修复异常，可能形成瘢痕性的良性结节。那如果确诊是慢性支气管炎，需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规范的处理。除了在必要的时候服用抗生素以外，也可以用临床上常用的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能够减轻气道炎症反应，缓解咳嗽、咳痰症状，帮助控制原发病，间接降低相关肺结节的形成风险。眼下呢是秋季气候干燥，也是慢性支气管炎的高发期，预防需要做到以下3点。第一就是避免吸入冷空气、粉尘等刺激物，外出可以戴口罩。第二是保持室内湿度在 50% 到 60% 左右，减少气道干燥。第三，有吸烟史的同志需要戒烟，减少气道的损伤。那如果说长期咳嗽不缓解，也要及时的去就医排查。希望大家了解这些。